大家好，我是陈老师，欢迎大家今天收看我们直播。这个老师有没有今天的发型是比较帅一点的，对不对？我就知道大家一定觉得我这个盛世的容颜，大家一定觉得这个发型太赞了。这是金玲老师跟我女儿跟我讲，是说今天是2025年的最后一年，你要在新年的时候给大家的一些祝福。所以说是怎么样呢？就把它说成这个一马当先头，而且一马当先，一帆风顺，对不对？那祝大家在2026年一马当先，一帆风顺，顺顺利利，升官发财呀！我有那边我没笑，对不对？哎，恭祝大家啊，我们发财，好不好？知道吗？这个东西啊，哎，留的大家太辣眼睛了，对不对？太辣眼睛了。我要换一下哦，不然等一下大家都集中在我的脑袋上，对不对？这个时候我就换一个风格，对吗？要走日式风格，佐助风，一趟没有看机喽，是不是？哎，一趟没有看机喽。不要太辣眼睛了啊，给老师绑一下，给老师绑一下哈。来，这次来，我们专心直播，好不好？我们专心直播。有人说老师短发比较好看的，我知道了，短发是比较好看的，但是呢，因为你知道怎么样？一长期做法会的时候啊，我们要带那个我们道士会有那个莲花冠。莲花冠啊，它其实我们这种光头的都是要用那个发帽，那发帽呢，旁边就插了一个簪子来固定住，那就很痛苦啊，对不对？后来我决定了啊，算了，把它留长好了。留长起来，我觉得整体起来还 OK 了，好不好？还 OK 了。好，来，首先跟各位讲一下叫什么他妈都忘了。第一个就是说我们1月1号我们会开始做这个我们点灯法会的报名因为我们1月20号就要点灯了。那在这次的这个生肖运势里面，有老师讲过，那个总论里面讲过因为我们今年的过年的时间是2月17日，很晚，对，非常晚，2月17日，已经很久没那么晚了。但是你的立春是2月4日，所以2月4日你就要立春了，那么灯要先点好。但是今年老师会分2次点就是第一，最好能的话，你在1月20号这一天就把它点了。那么就比较好一点1月20号就点了，那点了之后，当然就是提早保平安嘛，因为2月4号就交接立春了。但是呢，我相信只要是人都会觉得拖到后面一定忘记了。那你拖到后面忘记了，那么我们就怎么样呢？我们就到后面我们在大年15的时候，我们可能会补办一场，可能可能也许大概说不定。为什么挑大年15呢？天官赐福嘛，对不对？今天天官赐福，就是我们在天官赐福可能会补点一下但是能早就早好不好？这个能早就早就可以了，好吗？另外一件事就是说，老师在这次我们良辰吉时推出来之后很多人用了，但很多反馈很好，但有些错老师基本上都修正了，比如大运我今天把它修正了。就是说在问答的时候他的时间抓不准这个其实有一点点难度，又不是很难了，但是老师已经克服，已经处理完了。那接下来老师会做其他工作，那这个我们现在有在研发其他系统，就包含老师有人跟老师说老师你既然可以做良辰吉时，那我们这些学八字、学那个风水的，你是不是有要做一个苏伟成老师来当助教？会老师会有设计这个东西，但是要给老师时间，大概需要3个月、半年的时间吧。因为知识要把它灌进去嘛，你不能放在良辰吉时里面，因为它并不是一个教学的平台，它是一个问世的平台，所以说我们就要给各位去看一下那个助教平台我们会去做。那等以后大家去学习的时候可以及时性的问疑难杂症我们从这个我们的新的小学徒系统里面会给各位去帮忙，好吗？这件事很重要的，我们想忘了，你知道吗？想忘了。还有第三件事就是很多人想知道说老师到底怎么样做出良辰吉时的，因为本质是一个算命的嘛，对不对？那到底怎么开发出良辰吉时的？还有是说你要做这个系统的时候你要注意什么？那老师会更新一篇的节目，会告诉你我怎么更新良辰吉时的，我怎么把它创造出来。那各位你要怎么创造出去这个其实是可以跟各位讲的，没有什么秘密啦我是个算命的。那这个既然不是这个做良辰吉时，它是很复杂，但是就是会跟各位分享你要怎么去做，好吗？点灯的话，你等1月1号，1月1号老师会公开发报名表给各位为什么到1月1号呢？我忘记那个我时间也差不多了，3天之后好不好？3天之后就可以报名了，好吗？好，我们开始其实我们先来看我看跟没有讲一些问题斩杀线对不对？斩杀线，中南海国内对中南海怂了又怂，不对美寇，中南做对美。对台军售很多怨气，这个是一个错误的一个想法因为中共他对这件事情其实你要去知道，他对雷神公司跟其他另外一家军售公司它是一个进出稀土的部分，所以你怎么申请他都不给你了我告诉你这个事情我们要去这么看，任何一个大的国家，他只要出来讲话越大声越没事，你知道吗？讲话越大声越没事，当他不讲话的时候就会出事。我们举个例子来看。什么例子呢？就像俄罗斯去打这个乌克兰，
他打之前就说我们不知道这件事情啊，哎，这根本就是子虚乌有的事情。直到发动的前一刻，他才会说啊，我们现在要进行特别军事行动。哦，所以说当大国，尤其是国家越大，你要看他的行为，就是说他把事情闹得越大，啊，讲的越气屁屁狗的时候，那他的动作就会小。那他动作小的时候，问题就大。比如说我们看到中南海这一次啊，他对于这次扣油轮事件啊，他其实已经做了很多的一个基础上的制裁之外，他对于日本还有其他的国家，其实还有那些南边的地方啊，他们是出动了不少的战舰，还有他们运补都做出来了。所以是说啊，你要去理解是说，事情我们不能只看它表现出来是什么，我们要看它内涵的逻辑是什么，符不符合历史规律。太阳底下没有新鲜事。我跟各位讲这件事情是很实在的，因为我是算命的嘛，对不对？我们都学几千年前的功夫了，那我们就知道说这个历史啊都是不断去重演的，好吗？所以说，我们第一个就是讲到斩杀线啊，斩杀线这个东西啊，是不是一个官方的说法啊？其实不是哈，斩杀线呢，它其实是源自于魔兽世界跟英雄联盟啊这些类似这些游戏啊，就是怪物的血量，然后到一定数值之内啊，你就可以一次把它击杀掉，就残血了，你知道吗？所以说啊，这个东西啊，其实是一开始啊，他是一个美国的博主哦，就是一个做频道的人，YouTube 上做频道的还是却忘记了哦，他叫 Jack 哈，这 Jack 太多了，不知道哪一个 Jack 哦，他就讲这件事情，就是说呢，他当时是因为被卡车撞伤之后，面对赶来的救护车，却去拒绝他。为什么？因为你今天被卡车撞到了，你可能要看医生，看医生是一件事，但是我没有钱付医药费。因为看个医生，你的救护车就要$5000哦。之前我特别问过金英老师哦，他这以前在加拿大的时候叫救护车，我说会要命吗？他说会要命，如果你没钱的话会要命的。金英老师是这样吗？哦，这都会要命的。所以说他就拒绝了救护车哦，因为缴了救护车之后呢，他去了医院，出来就无家可归了，因为他缴不起房租，所以说变成了斩杀线。这个斩杀线啊，就变成说在后面呢，比如包含中国的一个 B 站啊，比如说叫什么？叫斯奎奇大王哦，就是老 A 哦，他通过这些所有的一些报道里面啊，其实是蛮惊悚的啦。后来老师有去查证哦，这是不是全对？但是呢，错的地方是不高的。所以说有时候真的觉得这人世间呢，人吃人是比较厉害的，你知道吗？最可怕的，你说是不是什么妖啊、鬼啊、恶魔啊？我说实在的，好这些的力量的产生呢，不如你心中的灵机一现。要去害人的这么样的一个强大，我说是真的是这个样子。所以说斩杀线这个东西啊，在这一个礼拜其实是炒得非常红火哦。老师本来想要更新的，但是我怕跟了我之后，我今天没话讲，不是是很多人在讲，所以说我们要去让大家去发酵，去了解一下其他人的言论在哪里啊。现在老师良辰吉时已经做完了嘛，还没做完呢，但是后面就是修缮啊，所以说我比较有时间更新了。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哦，我们就从比较实在的地方去看，比如说呢。PNC 银行啊，它在2025年的财务健康报告显示啊，约有67%的美国人他是入不敷出的，也就是你开支大过于你的收入。这个东西造成什么东西呢？你一定是在负债里面那个老鼠圈圈里面去绕。各位，你有去看那个《穷爸爸富爸爸》？《穷爸爸富爸爸》的作者是罗伯特清崎，他是日本人，日裔的，不能说日本人，他是日裔的美国人。所以说他在这个天生 DNA 里面跟他教育里面呢，他会比较细心的去注重他的收支问题。所以日本是一个很会存钱的民族啊，这个相信各位没有什么太大的疑虑啊。过去是这样的，至少在罗伯特清崎那个时代是这样，那现在就比较没有了，也存不下来。那日本也是一样，遇到存不下来，不是不存钱，是你他妈的没钱存，你知道吗？这是个很重要的问题。而这个包含了里面的其他的一些连银行去调查，59%的美国人无法承担$1000的意外支出，甚至是37%的美国人拿不出$400，七是28哦，那就是2800块人民币的美元去当做应急的一些支出。这个状况他就要去找那些我们的大侄子们，对不对？人家只要刷盘子3个月可以买下大 house， 是不是？每一周他就可以赚到1000块的外送费，对不对？这个事情应该会找到一些中国去的大侄子们嘛，是不是？台湾就没有什么大侄子的，因为台湾啊去美国很容易，你上网签一下，以前是这样，现在我不知道，网签一下你就可以直接去美国3个月了，2个月还3个月。但是有多少台湾人会去那边跳飞机，然后在那边打工？我所知道几乎是没听过哦，因为没有听过这个事情，说台湾人会在那边跳机的。你说带大了肚子去那边生个美国种啊，但是很多啊，比如说我们的一些在台积电里很多的都是在那边，这是刚刚怀孕就在那边待10个月，然后呢生下一个美国种，然后这个是无所谓啊，每个人的喜好，每个人追求是不一样的。
但是呢，这个状况就是比较有特殊，就是说为什么美国人他会变成这个样子呢？这个其实我们要去了解的事情。而这个收入门槛我们要去理解，它过展沙县这个收入门槛是一个很重要的，然后是什么地方呢？就是四口之家，这华尔街投资者所讲的哈，四口之家年收入啊，你要达到了13.65万美元，差不多100万人民币啊，差不多了100万人民币才能够维持基本生活必需品，这是接近美国的官方它所谓的贫穷线，也就是3.2万的美国的贫穷是3.2万，这年收入啊。你这个家庭四口之家3.2万，就是你低过的话，你就是穷困的潦倒的人；那高过了，你就是什么样呢？你就是可以生活的人。然后6万以上，他就是变成是什么中产阶级。所以说，我们刚看到一件事情是，他如果现在的一个华尔街的那边报告出来是四口之家年收入要达到13.65万，你是打平的，那么你收13万美元的，你是不是属于中产阶级？这个在过去的定义上面。6万以上啊，就是中产阶级；6万以上，好像到几十万美元以内啊，都是中产阶级。但是你各位也去看这一件事情是很重要，是什么呢？它将近100万人民币，也就差不多430万台币，你才能够维持到一个基本的一个生活开销。但是这个东西啊，是应该是比较偏到纽约这些地方了。你在其他的，比如说俄亥俄那边啊，或是德州就没有这么高。但是你也得差不多6到8万美元，你才能够打平，因为物价是有少。但是你居住成本也会比较低，但是没有低到是说你轻易的就可以用2、3万美元，你就可以你就可以当做中产阶级，你就可以说每天就去 barbecue 的，这个是没有办法的一个事情。所以我们发现到是什么了？现在就是通货膨胀已经把美国民众逼到一个绝境上。这个绝境是什么呢？这个展沙县最厉害的地方是在于什么？你只要失去了你的住所，你就等于是变成社会所淘汰的罪人。对的，各位你要去明白一件事情，很多人就是说不了解这件事情的人，就是说啊，老师，那美国人就是懒，你知道吗？因为他们就是喜欢自由，所以说呢，他们就是或者他们就自己的人生追求，说他们并不是只追求物质，有美化的也好，也有是说他们是比较去怜悯的也好，都有。但是你各位去知道一件事情，这跟日本其实是一样的，日本采取这个制度也是非常有意思的，是什么呢？你没有住的地方，你是不能找工作的。大部分的州了大部分州不是每一个州大部分州是你没有住的地方，你是不能找工作的，除非你是农业州农业州有些地方就是你农场主给你地方住了，所以说你人去就可以了。那个美元，它那个1小时大概好像6美元到12美元之间1个小时啊，那你等于说跟大城市比，你是少了一半有些是会让你住在农场里面的，这个是会有，但是不多因为毕竟美国还要看的是非农就业指数嘛。你不能让这个农场变多，而且现在农场也缩水了，就大部分都被兼并了，所以说你也没办法去说你住在农场里面，是不是？你又不是印度人，对不对？印度人那个10坪的房子里面可以住25个人，对不对？我也不知道他怎么住的，但这个能够住就行了，那大家开心就可以，那也没什么太大的问题。以前的华人也是一样，对不对？10坪里面至少可以住个15、16人，那也是可以的，就看你自己怎么样去面对你自己的生活，不是说你去打工就是不对，而且问题就是在于你在那边能不能活得下去。所以说我们发现，像美国，它既然是按照我们的伟大的川普总统的一些旨意之下，所以说你这些原本是说你可以工作的人，他就把你赶走了。那你要让基础的美国人来去做这些工作，但是也是对的。所以说又回到一件事情，就有人跟老师讨论说，老师这你讲的也不对啊，你都是看那些仇美论。那如果是说你今天这个人有去工作了，那么他8个小时就可以下班了，说这个是美国的生活，他不是不努力，而是他们要去在意他们自己的生活品质在多高。这个我也同意，人不能一直在工作上面，这真的是不行。你像陈老师，我开发这良辰吉时，这后面故事再讲了，这是非常辛苦的一个事情，对不对？但是你要去知道，这个东西8小时，我前跟各位去讲过，这8个小时指的是你一份工作不能超过6到8个小时，不是你一天只能工作6到8个小时。所以说很多状况之下，很多的老师所认识的一些美国的朋友来讲的话，那的确是有很多你要兼第2份工跟第3份工，哪怕你已经是公务人员，或是你已经是大家所认为你做的不错了，比如说你是护士或是疗养院的里面的一些物理疗师，很多人都必须要再去外面找第2份工作或第3份工作，因为它不是每天的工作，有些只是 part time 而已。part time 就是你1、3、5可能有，2、4、6就没有，所以有些别找了2、4、6再找一份工作。为什么要这样？他们不是要享受生活吗？当然是入不敷出啊！因为原来很简单一件事，光汽车贷款，它可以从500美元一个月变成1500块美元一个月。为什么？因为就是涨价，那个没有什么太大的道理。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那我们刚才所提到了，在美国这么多人，他已经到了这个斩杀线之外，
还有就是什么呢？还有就是美国14%的成年人他是没有医保的，而即使你参加了医保，72%的人免赔的额度超过$3000，但是呢，你要知道$3000以上他就不赔了。但是你一场拔个牙，你就有可能你就超过这个额度。那如果是感冒，你需要住院或是发烧严重一点的，你可能面对是上万元美金的账单，生一次病就可以了。回到一点，你生一次病那么贵是不要紧的事情。如果你的月收入是3万块美元，刚才讲到所有东西都没有什么样的问题是没有什么问题。举个例子来说，你今天3万块美元，我今天拔个牙做个月生病，我花了15000块美元，这行不行？这是行的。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因为你的收入能够 cover 过去。但是如果你的收入是税后是3000块美元到手呢？你税后如果是3000块美元到手，等于说生一场病做1个月，你3个半月的收入就没了，3个半月收入没了，这也没事，对不对？基本上来讲，谁家生病住院不是花一大笔钱的？台湾也是，中国也是，到哪里都是一样。问题是你没有办法有这个存款去支应你这个临时救助金你没有这个周转金可以去做。所以老师跟各位去讲。因为我们的节目是全天下人在看的，你应该准备很多现金原因在哪里？你以为的支出不是你以为的支出，它可能会增加好多倍去支出这些东西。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我举个例子来讲我这次去上海，我去特别去那个去洗个牙，洗个牙花了多少钱呢？那个洗个牙还蛮贵的，你知道吗？洗个牙就要补个牙，老掉牙了嘛，牙齿总是要补一下的，加起来我花了800块人民币，贵不贵？它是贵的，各位，老师洗这个牙是贵，洗这个跟补这个牙是贵的。为什么贵？因为如果按照上海的人均你的收入是8000块人民币来讲的话，8000块是比较高的，是在上海不是比较高的，一般比较高的，上海8000块那是底薪那个你没有这8000块，你可能请不到人。这个各位应该在上海工作过，应该都知道。这8000块等于他1/10的薪水，也就等于说他需要花3天到5天的工作时间，你才能够把这800块去攒足一般的工作人员你说坐在 office 里面的比较高端的那1万把块1-2万的也是很多，但是开支也高了。所以说呢，同样的负担状况之下，一个生场病你可能就要上万美元，拔个牙你可能需要3-5千块美元，那负担就是1个月的支出。但是同样的地方，你在台湾、在中国甚至在香港、在新加坡，你拔个牙的收入占你的收入多少呢？大部分都是几天，最多是1个礼拜。所以说美国到现在是什么东西呢？他把人变成一个非常有科学、有逻辑、有思维的什么人力资源。这资源是什么东西呢？你不是一条生命，你不是一个 life， 你就是一个单位。你这个单位你能够榨出多少钱，那个是必须要去计算的。当你已经可榨的资源已经没有了状况之下，那么对不起，你已经低过了这个斩杀线了，那么你将会被社会所遗弃。这个事情上其实各位可以看到，过去我们看到一些电影比如说无论是《绝命毒师》，或者是我们的那个什么叫什么《当幸福来敲门》，各位不知道有没有看过？就那个黑人父子都很可怜，在那边去做股票的一些交易员。所以说我们看到他一定要去把1-3那个西装做好面试一定要有西装嘛，不然人家才不会看不起你。你可不可以穿油漆工的衣服去面应征？那不行，你一定要穿个素你就要有个西装，或是各位有去看过那个什么那个律政英雄，就是那个2个律师的那个东西 ，Harvard 那个律师的东西，他们就需要有一个 nice suit， 你就让别人知道你可以，你强，you are so strong。你是可以的，你这门面是可以的，你是一个消费能力，你是有利用价值的人，别人才高看你一眼。什么叫什么呢？人要衣装，佛要金装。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你如果没有住所，那么你就可能被辞退。没有住所跟被辞退有什么关系？他可以住帐篷里面，但是他可以为你工作不行，因为他觉得你连住都保持不了了，那么你后面的操守可能会有问题。这个就变成什么？你就会失去你的工作。那没有工作，那我要怎么去把我的生活找回来呢？没有办法。所以就变成很奇怪，就是你让一个没有已经变成游民的人，他如何可以战胜自己的命运，回到社会的正规点？那变成是说，如果你今天是游民，那么你生世都是游民的意思，在这个地方为什么？因为你小孩也是游民，对不对？你父母变成游民，你小孩就是游民，那当然小孩不能做游民，他只能到孤儿院去了。所以说你这辈子你只要失去了房子，在没有人、没有那些彩券、没有任何你去做一些犯法的手段，让你自己有一个小house的状况之下，你是不能够回到社会层面上去。那怎么办呢？奋斗有用吗？没用，因为你没有住的地方。那我要住的地方，我去工作对不起，你没有住的地方，你不能工作。这是不是很奇怪？
他就变成舍弃了这个事业线。那么舍弃事业线的变成流浪汉的时候，那么他一定会有所谓的一些犯罪的问题，因为他想变成一个正常人，或是他想逃避自己现在的窘境，怎么办呢？你就除了去嗑个药啊，不然你就只能是什么？你就只能去零元购。是真的这些人都喜欢嗑药吗？这些人真的是自甘堕落吗？其实不是，是社会让他必须要堕落，因为你不能工作，你有工作能力，哪怕 you are doctor， 然后那是你家的事情，除非让别人非常赏识你，还给你一个住的地方，然后规避掉所有的一些外在的一切条件，你才能够回到社会正轨。有没有这样的案例？是有的，但是真的是极少。如果没有的，那么你今天捡垃圾，你明天还是捡垃圾，你这未来几十年，只要你呼吸的那一块，你都得捡垃圾。说这是不是很糟糕的一件事情？对，是很糟糕的一件事情啊。所以说啊，那个里面就有人举个案例是什么呢？举个案例就是什么？就是在俄亥俄州啊，有一个收银员啊，这是网络上的新闻啊，他去治疗牙齿啊，去治疗牙齿，然后呢刚好又感染，然后他就必须住院7天，7天他就花了1.2万美元。1.2万美元呢啊，已经超出他的缴费能力了。然后他又没有上班，没有收入，所以说他就只能怎么样，流落街头，又变成游民。他有没有办法回归他这里社会正常？有没有靠努力可以做成克服他现在的状况？没有办法，因为你没有地址，你是不行的。哪怕是一些程序员，有了年薪45万美元，那么他失业之后，防止断供，你也变成游民，了，那么你也不能再找工作了，因为你哪怕你是天才。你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程序设计师，但是因为你没有办法缴出这些钱，而且加上你可能看个医生，也是几万美元的订单，所以你又只能成为流浪汉。那不看你过去做了什么，也不看你会了什么，就看你对社会还有没有可以榨出来的价值。很简单，就是你有没有住的地方，所以说跟谁挂钩，房地产去挂钩。这个就变成一个很残忍的一个事情。所以在这个事情上面，几乎我们在亚洲是极难看到状况，除了日本。因为日本啊，其实它有个特色，就是说你在大都会那边，你还有居民税啊，还有那些你要住址啊，你才能够工作。但是呢，乡村那边呢，还是会有一些可以让你去住，然后呢去打工的地方，还是有。日本当然还是有这方面的优势，只是它拒绝你往这个大城市去移动。比如说你在东京啊，或者是京都啊、大阪的有些地方是要缴这个住民税，然后你没有地址，人家不会聘用你。但是其他地方啊，就是大城市以外的地方，基本上都还是可以去谈的。那么另外来说呢，像台湾有没有这样的问题？然后台湾的问题其实基本上就是在于政府的问题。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我们台湾啊，其实我们的社福体系啊，跟我们的一些这个所有的一些政府体系啊，都是蛮完善的。但是不完善的地方是在哪里呢？不完善的地方就是在于是说人力太少，还有你的收入太低。你要让一个所谓的社福员、社福工，他一个人可能负责几十个家庭。你负责几十个家庭，那个听起来好像 OK，因为打电话嘛，关心一下。不是的，你当有状况的时候，他是必须要去家访的。你家访，你一天能够访几次啊？台湾这么小，你一天访3个人，你他妈都已经快要昏了。你没有办法一直访下去的。有老人，有小孩，有孤寡，有疾病，有重病的，对，有灾的，有傻的，你怎么去做？收入又极低。那如果你跑到基金会里面，他还要你捐回去，回捐这个事情在台湾现在不是新闻了，我也不指谁啊，各位上网去搜寻就知道了。所以台湾他尽量要去做，但是人力没有，对不对？那在这个状况之下，我们不得不说一件事情啊，这个各位你要拿这，你要老师跟你讲的时候，你一定要去拿公平的方法去看。中国啊，它这个地方是一个令老师去做这个斩杀线功课的时候啊，我是非常讶异的地方。为什么去讶异呢？因为它这个斩杀线啊，对它的一个影响程度啊很低。为什么？因为呢，这个是老师去调查这样的数据哦。当中国你有一个人去住院了，而你住院的时候，他们在录你的2代身份证嘛。你的2代身份证录进去之后，发现了怎么样呢？你报税跟你的收入的比重，你明明一个月就是3000块，但是你生了一个3万块的病然后也发现你的财产里面并没有这么多的，比如说你名下也没房那么他们就会自动用 AI 去启动，是说这个人他要穷死了，他要不是穷死就病死，对不对？那他就怎么样呢？开始通报，自动进入通报系统，从上面的市，然后村乡镇，然后到你最近的那个单位，要赶快通知那边的人，手机开始响，这个你的管辖的人快要饿死了，你管辖的人快要病死了，贫病交加了，你要去处理他。这个状况之下，能不能把它全部 cover 掉呢？不行不行，说真的也不行，中国也没那么伟大。
但是呢，他尽量让能够报的医保都报给你，能救的就救，不能救的太重的病他也救不了了。不是说你们有钱会有人来帮你就救得了，也没有。你病得快死，你死了还是得死的。但是你病得不死了怎么办呢？你可能会有残疾啊，你剁手剁脚，或者是你有一些不能够行为的啊，完全傻了，你进入到社福体系，没有傻的，缺手缺脚的，然后缺眼睛的，那么他给你想办法给你一个单位去做事情，对，你可能就让你去当个保安啊，或者看什么屠宰场等等之类的东西。所以说社会主义它这个地方的中国的社会主义这个东西是真的让我在调查过程中那是蛮惊讶的真的是蛮惊讶，怎么还有他用了 AI 跑去把人给救回来？就是说把你在这个地方不要让你饥寒起盗心。这个东西其实中国的坏人是很多的啦，其实我也见识过冷漠的啦，然后欺骗的啦。还有很多很多的坏人，这都有看过很多中国的坏人，而我也受过很多的一个委屈是真的说是坏的人一定有，但是呢，他至少要让你不要有饥寒起盗心的机会你起盗心的话，那就很大的问题了。中国人他不一定会施舍钱给乞丐，但是呢，如果你拿一个碗说我没饭吃，跟他要一碗饭，哪一个饭馆老板会拒绝基本上都不会拒绝。所以这一些事情就是民族性还有我们的一些文化。其实让整个亚洲地区，尤其是黄种人在的地方这个状况是比较少的。但是在欧美地区，为什么它会坠落？就是因为你让百姓已经有了饥寒起盗心的机会，那么事情就不行了。其他的包含新加坡、马来西亚、印度印度我不清楚印度的制度，但是印尼、菲律宾都有一定的状况是说让你不要饿死不要饿死。那其他地方再说，但是不饿死这个是他们能够做到的事情。那美国能不能不饿死？可以不饿死。因为他们有救世军那些所有这些资源给你，但是你有没有办法回到生活的正轨？不行。很多人说老师，有些人穷到说他住在车上他有什么好哭的？你还有一台车对不对？你可以跑外卖你可以做一些事情第一个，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跑外卖它是有规定的。那第二个事情是你没办法回到正常的工作，你车上都挂的东西，你既然已经住车上了，你家当都在车上，你什么办法你可以去送？可以去当做 Uber 或其他东西呢？那个是没有办法的一个事情。所以美国的斩杀线它就变成什么资本家的一个游戏。为什么说资本家的游戏呢？因为我们回到过来看，你既然没有房子了，那么你就是一个没有办法创造产值的人。那这个他们就可以一刀去切，这个我们已经知道了。但是问题是在哪里？他为什么没有房子？因为你其他费用太贵了，保险费涨价，对不对？保险费涨价，食物涨价，住宿涨价，医药费涨价，你能够想得到的东西，资本家都得涨价。有没有一个社会的监察机制？有，但是并不多，是真的。在欧美地区畅想的是自由经济，对不对？你连你的水水跟电都是民营的，我们台湾不是在讲民营吗？我告诉你，水电就不应该民营，水跟电本来就应该公营。这个是一个我们要非常去了解的事情。水跟电怎么可以民营呢？对不对？那时候我很年轻，我不懂为什么要民营。水跟电本来就应该公营的，因为这个是攸关民众利益的东西，你怎么可以有人民的、有民营的力量去进去了？那当然是不行，对不对？什么电信都是一样的东西，所以因为他们的水跟电都民营的状况之下，所以你的水质或是你的所有任何一切，你都不能够跟资本作对，因为资本要的是赚钱，不赚钱的事情不去做。但是问题是，水跟电或者是一些天然气，它是一个基础设备。基础设备本来就是应该由国家去掌控，你才有办法做好基建嘛，对不对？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就发生了唐朝发生过的事情，元朝发生过的事情，明朝发生过的事情，清朝发生过的事情，都在欧洲跟美国发现了什么土地兼并，然后呢，富者这真的是富可敌国，穷者你是无立锥之地。无立锥之地你现在亚洲国家基本上很难看到什么叫无立锥之地。你说那个什么，在那个京都那些神代少女、神似少女那些，我们不讲，那是自己跑出家里的。每个人的故事，我不是说那些流浪街头的这些少女是错的，这个他们的故事，我们不能去去用别的眼光去道德的批判，这不对。但是你真的要无立锥之地，基本上在亚洲是比较少见是真的比较少见，住的很难看有些还泡在水里的房子比如在印度，有些房子泡在水里的，尼泊尔有地方是很难住的。但是你要真的要去睡到草房，你还是可以建一个。但是在欧美，你可以有帐篷一顶，但是呢，你再也没有努力的机会，这公不公平呢？这其实是对一个真理是不公平的。那么你到百姓一个一个变成，你可以算计它是一个金额跟单位的时候，那么你社会冷漠性就变高了，那么百姓跟政府就会离心离德。
但后面你就得改朝换代。改朝换代在过去啊是一个很正常的事情，在现在好像变得比较不正常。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说我们是民主制度的，民主制度的怎么会有改朝换代呢？对不对？你换一个党，你就可以改一个代啦，是不是？那不就没问题了吗？是不是？这是一个好策略，但是不是这样子的。我们这实质上用了100多年之后，我们发现这个民主制度就一开始的那些伟大的人啊，这些建国的伟大的人、伟大的理想家，他们在建国的时候把这个制度设定的很好。为什么？因为是符合这些伟人的想法，所以大家好像获得了公平，但是实际上不是这样，对不对？就是一代不如一代，政治也是一样。当你一直换来换去的时候，你换到后面，那你就变成是说，你必须跟资本妥协，你必须跟很多豪强妥协。那么这跟朱元璋要造反的理由是一样的，对不对？朱元璋一家是被饿死的，被谁饿死的？被财主饿死的，被苛捐杂税饿死的，被旱灾饿死的，被一些不公平的待遇所饿死的。所以他老娘病死，他老爹饿死了，对不对？他几个哥哥也姐姐饿死不少，哥哥还有留下几个，对不对？那在这个状况之下，我们就知道他已经进入到这个王朝末世的时候，百姓就已经很难生存了。所以说，我们去看过去所有的中华历史里面，到现在的这所有故事，在欧美上都说得通。人种不一样，历史不一样，文化不一样，制度不一样，什么都不一样，连吃的东西都不一样。然后呢，他的故事是一样的，这是不是很令人感到很悲催？那个是这样子是没有错的。那么讲这个地方啊，我们继续讲下去，就是说，这样对美国来讲，那美国应该是衰败，可是为什么它现在这么强呢？美国强悍那个是毋庸置疑的，它的科技强悍那个是毋庸置疑的。但是问题是在哪个地方呢？问题是在它的金融游戏的制度。我们今天讲的东西是比较多一点。它的金融游戏制度什么叫强悍呢？就它的华尔街。华尔街啊，它是一个造梦者基地啊。这个造梦者基地啊，其实我们看到很多，它里面包含它的一个制度设计啊，比如说你的财报要真实，如果你的财报不真实的话，那么把一个股民啊，你是不可能怎么样摸着鼻子认的。你可以兴起这个集体的诉讼来去跟你求偿。所以说，一个公司啊，比如说之前的恩隆案啊，就是一个做假账的，对不对？还有我们的那个什么雷曼兄弟哦，那些账都不对的状况之下，那么一次性就让你倾家荡产。让你身陷囹圄，那你没有办法是说逃避这个法律的制裁，让你抄家灭族都可以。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大家会觉得是说，哎，那美国的游戏制度是不是比较合乎规则的？它的制度的完美性啊，其实的确是比较高的啊。世界上还没有什么比华尔街的制度更加完善的金融游戏。各位听老师讲，老师讲的是金融游戏，为什么是金融游戏呢？各位去理解一件事情。从过去2000年，我们不要讲太远，公元2000年那个时候的一个我们的网络第一时代达康时代，到现在到第二个时代，到现在就是 AI 时代啊。所以说为什么说那个老祖先说20年一世，25年一代，有没有很明白？到现在第25年了，达康时代到现在就变成 AI 时代，对，25年刚好又到了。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我们就发现一件事情是说，华尔街它的做法也是给资本家做服务的。什么服务呢？你今天你这些科技你要去研发，工业你要去研发，任何技术你要研发，你需要什么？你需要钱。很简单，钱啊，是不是那些研发者贪婪说他有很多的研发费？哎，不是啊，说真的不是，像老师自己有研发系统，前面所耗出去的钱是非常非常多的，因为很多的主机费啊，或者是 GPU 啊，很多钱都是要花的。所以说，像一些生物科技啊，那些实验品啊，买一只老鼠可能需要10万块美元。啊，这些都是钱，你没有钱，你是没有办法去做这些原材料来去给你做实验的，那是没办法的。那么有这个钱东西，别人给你钱去研发，就是说你成功之后，你把产品卖的比较贵，那合不合理？合理，因为你要赚钱。但是华尔街提供了一个不能说空手道豺狼，它就是一个资本家的游戏，是什么呢？我投资给你我投资给你去这家公司去发展，那你得到这个钱之后呢，你的研发成功之后呢？然后呢，你就开始上市，然后你也开始变成我可以把你股票卖出去，我就获利了。但是各位去知道，华尔街这些资本家，他拿去买这资本，比如说买，他去支持这些新创公司的时候，他的钱从哪里来的？是他赚来的吗？不是他可以透过，为什么说他不是呢？因为他可以透过很多的一些资产证券化，比如说我们现在看到的某万斯，他的基金，他参与的基金会不断的去并购这些土地。并购土地是因为让他土地可以去生产那些大豆吗？生产这些高粱，生产那些胡萝卜吗？不是，但是可以把土地证券化，就是说呢，这个土地未来可以赚多少钱，我把它证券化，所以你买这些土地，那就相当于是说你未来会有很稳定的收获，因为它是农地，农地就是长那个粮食的地方嘛，不多但是稳定，
所以是说呢，你给我买这个证券化的东西，然后呢，我就给你这些收益，好吧？这个钱给某外资的，外资拿去交给了这个银行，那中间那个原来那个地主我们就不管，他被扫地出局了，他进入他的一个宰杀线了。那么外资是不是就等于是说我拿别人的钱，我买你的土地，然后呢有赚钱我分你啊？那如果没赚钱的，那是你亏了，对不对？那分钱的时候你分小我分大，是不是都变成老师意思了？就是他们在这个资产证券化的东西的时候，它是一个空手套白狼的游戏。所以说，无论是某万斯或者是之前的次贷风暴，它都是把有风险的东西包装成证券化，然后呢告诉你可以多少收益，这预期收益可不可以达到？多半是可以达到的。但是问题是，他把这些未来收益卖给你了，他钱拿到了，然后他去投资别人，然后他再把那个投资起来的东西，然后再把它收回来，再把它卖出去。所以是说，当资本到一定高度的时候，他根本就不需要用自己的钱去做投资，他拿的永远是我们的钱去做投资，不要说我了，我是没有钱投资的，对不对？因为太忙了，现在没有进到市场，他是拿投资者的钱去做投资，那么拿投资者都投资，他没用自己的钱，风水谁扛？证券化那一块去扛。所以说，当证券化这些商品不断的包装，包含了什么呢？包含你在医院看病，不是说你了，就是说在美国一些或者在欧洲一些看病的人，他看这个病，他应付的账款，他也可以证券化。各位懂老师意思吗？老师以前做保险，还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叫做生前保险。买什么？买在美国的人哦，他已经癌末了，但是呢，他死掉之后，他有一笔赔偿金。这笔赔偿金呢，哦，他就怎么样呢？他本来是要给家人的，但是他现在不想给家人了，因为我老子我就没有轮回概念嘛，是不是？我人活着就活着，嗝屁了，这个化为尘土，对不对？那那个耶稣基督也救不了我，是不是他说的？在这个状况之下，他就把这个保险金额呢，你比如说他有100万美元的保险金额，他就用60万卖给你，或者40万卖给你，然后呢，他拿这40万他去潇洒一阵子，等他嗝屁了，那个100万就交给你了啊，利润是颇高的。那风险在哪里？风险是他拿这40万来去看病，看好了，靠腰，他活下来了，对不对？那这个钱要不要给你呢？不用，等他死才给你。那如果死了又不符合保险理赔标准怎么办呢？哎，你就亏了，然后懂吗？这个是老师以前做的哦，这个20年前的事情了，我不知道现在还有，现在好像没有了哦，之前是有的。就在这个状况之下，当任何东西把它证券化之后，等于说就是资本家公主套白狼，把所有钱呢都变成我自己的钱，不用出，但是呢我很有钱，之后你把你的钱给我，我再拿去投资，然后出来，然后赔的算你的，输的算你的，赔的算你的，赢的算我们的，这是不是这样？懂老师意思吗？所以很多事情啊，就变成说华尔街金融游戏啊，并不是这个3言2语可以讲完的。但大概的意思就是，当资本家没有受到节制的时候，他就可以把不断任何可以变钱的东西来变成钱，而且他收大部分，你收小部分，到最后他不用出钱，你也得把钱给他。懂老师意思吧？所以华尔街的游戏其实就这么简单的一件事情，就是像之前的 ChatGPT，然后跟那个 OpenAI 啊，跟那个 NVIDIA 啊，还有跟叫什么名字啊？跟 Google 三方去换股，三方换股之后呢，每一个人等同100亿，然后账上都多了100亿，100亿有没有出去？没有出去，但是我有没有得到？我有得到，得到哪里有？得到他的股份，对不对？相当于100亿元。然后这举例啊，实际多少钱我忘记了。所以就变成是说，你在那边新创有没有机会发展？有，因为会有资本家去挺你。但是你出了起来之后，你要把这连本带利还给人家。那你输了之后呢，他不会输的，因为他就想办法把它包装成你赢了，懂吗？他就包装成你赢了就可以了。所以他们的新创的确是比较能够获得资金跟援助，所以他们的科技创新是比较高的，这是确实是这样。比如是说我们的一些 AI 啊，无论是现在的 Midjourney， 包括 ChatGPT 或是 Sora 啊，或等等之类的东西。它都是可以在因为这样子的注资状况之下，它有美好的远景，它就可以给你卖很多的一些梦想。那华尔街它就可能因此给很多投资，这是会有的一个状态。但是这个东西并没有实质的工业力去产生。各位听到老师一件事，这里面所有的研发跟美国的经济并没有直接挂钩。你开发了这么好的东西，的确有些人会因此而受益，一定会有。会用 AI 的人就可能因此而受益，但是麦当劳去卖薯条这个小伙，他有没有办法得到获益呢？没有办法。这个很辛苦工作的这个看护，他有没有得到获益呢？没有办法。为什么？因为基础民生他并没有获到投资，对不对？所以说现在川普也知道这个问题，说他吸引工业回去，但是还是失败了。为什么？因为你物价高到这个地方，我一定是亏本的，那百姓他又不可能赚钱。那个商人必定亏本，百姓也不可能挣钱，那他这个方案必定是无疾而终。我们已经讲了将近1年的时间，从年初讲到现在，都是这样论调，没有改，因为他一定会失败，就是因为你成本实在太高了。所以说，华尔街的游戏
气球吹再胀，那也是头很大，变成大头宝宝，对不对？头很大，但它的四肢很虚弱啊，它没有工业能力，也没有其他的一些产业可以维持百姓的生活，就一直不断的把你四肢百骸所有的营养往你的大脑去输送。所以说，美国现在，比如说你道琼工业指数到了46000多点，它哪来的工业？它没有工业，没有什么工业。你要跟我讲它什么工业？没有工业啊！但是百姓已经很瘦了，你拿什么去给这脑袋输血？那你就爬，你连爬都不行。就总有一天，它而且不会太远的时间，它会再经历一次暴跌。但是现在为什么不暴跌？因为资本家在托底，他告诉你，你可以继续丢钱，你可以继续丢钱。什么时候会爆？我不能跟你讲说它什么时候会爆。这不是我应该说的一个事情，因为我不是一个金融老师。但是我之前跟各位讲，玩虚拟币的一定会出事。这半年来出了2、3次事，都是爆仓的。老师的贵客有没有爆仓的？有，他就不信邪，就有就有呗，他也不是亏不起，对，他也不过亏了几百万人民币嘛，他亏不亏得起？他亏得起，亏得起就好了，对不对？那也没事，但是能不亏的事情你就不要去亏嘛。所以现在欧美之间的衰弱就是已经板上钉钉的。他有没有办法逆转？有办法逆转，绝对有办法逆转。但是他必须来一场世界大战，因为他没办法接受国家被改朝换代，但是他就必须世界大战。因为战争可以解决一切的不平等。跟我讲这事情有没有很残忍？我们不能够期盼战争，战争带来永远不是美好。但是对于统治阶级来讲，战争可以消除一切的障碍；对百姓来讲，战争可以消除一切的不平等。这个是一个蛮现实的东西，各位去理解。朱元璋他一个开局一个碗，他有人们消除不平等，他消除不平等了，对不对？所以说在这个状况之下，清朝也是一样，清朝从那边打猎，嘿嘿嘿，对不对 ？battle battle 哎，到后面变成什么？皇上万福金安，战争可以消除一切不平等。但是呢，在这过程中呢，你以为消除不平等的过程中，你不用被牺牲的那一个吗？你一定是在里面的，因为我们不是富贵之人，就是你是富贵之人，遇到战争你也可能一无所有。各位懂老师意思吗？比如说德国的洛宝美术生，他就是要透过战争消除一切不平等，有没有很直白？德国美术生就是要用战争来消除一切不平等嘛，但是不平等是这些民族搞的嘛，对不对？所以他就要消除一切不平等，并且把这原罪安在这些民族头上，就是因为他们知道我们的这个社会不平等，所以我们必须消灭万恶的这些民族。但是真的是这民族的问题吗？也不全然是，对不对？问题就在制度，你没有去限制资本家的力量，你没有去让这些可怕的人他去透过制度的漏洞，然后让你社会变得不平等。对，是整个中国历史上面能够去知道这个不平等需要去消弭的皇帝不多，王莽算一个。然后呢，没有然后了，王莽就没有然后了。他想到这个王田志有没有用？没有用，对，完全是共产主义的想法，对不对？大家都要去无偿的去奉献，可能吗？那也没办法。就是说很多事情就在于你制度的不平等，导致于是说你的百姓跟社会产生的畸形。而美国尤其在这个地方，为什么我要去一直攻击他？不是我恨美国，其实谁在这个6、7、80年代谁没有一个美国梦的，对不对？我以前还参加过那个美国那个抽绿卡的那个 lottery， 对不对？没抽中。好几没抽中，把我就吓死。现在看真糟糕，是不是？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我们就发现到美国这个模式就是在于是说，你要让百姓已经入有冻死骨，而且是真的冻死哦，不是不冻死哦，那真的冻死，而且你负责真的是可敌国，你完完全全的可以掌握到你这个政府的政策，掌握到你所有的施政方向，掌握到你所有你要做的事情，都必须资本家同意，这个国家就完蛋了，好吧？哦，来，我们看一下各位有什么问题哈。感谢徐老师啊，感谢徐老师赞助啊，谢谢谢谢。爱丽丝法子，爱丽丝法子我不知道，爱丽丝法子，哦对，没错，哦，西方是医疗太贵了，没有人证，对他们来讲，这百姓就是变成你是一个物品而已，好吗？还有什么？我看一下哈，器官买卖一些怎么那么清楚？到底是经济下行器官买卖？重返亚太，自家人是穷人，斩杀线都搞不定，还要拐到别人家吃饱太闲。我不是很懂，我现在老花字看不是很清楚哦，字太长了，不好意思哈。被美国杀了，回归中华政治，封建社会也有民大于天啊，重农轻商。
其实这个东西我们要讲一个故事，好不好？既然讲到中华文化，我们就讲一个故事。各位你要去知道一件事情哦，西方的工业革命为什么中国没有参与？这是我们下一个要去讲，好吗？哦，老邱老师，战争离我们多远？在台湾的话还蛮近的啊，还蛮近的啊，因为你这个1月份、2月份都不是很理想哈，1月份、2月份的这个流月啊，到3月份都1、2、3月都还蛮糟糕的哦，1、2、3月都还蛮糟糕的。所以你这第一季啊，哎，世界还蛮乱的啦，好吗？多存钱，好不好？不要再去，要过年了，我还是跟各位讲，虽然2月17号在过年。不要提前把你的年终奖金，不要把你的绩效奖金，不要把你的任何额外的收入先计划它花哪里去，拜托不要存起来好吗？存起来，你有什么事情，你到2月5号你再去讲这件事情。2月5号已经交立春了，你要去家里添购什么东西，换什么东西，请你等到2月5号，因为那个时候应该也不是很好过。所以说呢，在那个时候你就知道我钱应该花少一点，但是你结果先花掉了，对不对？因为年底嘛，那个绩效奖金、什么奖金就先发，是不是？先发你要去换了，爽了，再买个手机，买台车，换条轮胎，轮胎是要换的，不能说整天轮胎不换的。哦，有些东西是没有需要买的东西，你就不要去买，好不好？都不要去换，能用就好，能修就修，能用就用，不要去替换。现在不是你花钱的时候，我非常认真告诉你，有钱人他不花钱，通常是中产阶级以下的都特别想要去花钱。为什么？因为我过那么久苦日子，我有点钱，我总不来个小确幸。那都是谎言，你不需要这些东西，你不需要这些东西，不要想这么多，未来的日子很难过，你不要想那么多，好吗？好，那我们现在讲到第3个事情哈，就是比较重要的是什么呢？就是说为什么这个近代啊，其实对我们影响最大就是工业革命，工业革命有了蒸汽机，所以这些事情造成了西方的世界，尤其是英国那个区域、欧洲那个区域进行了大跃进，大跃进之后呢，他们的整个国力暴增。那么回过来看，明明在乾隆时代、康雍乾三个时代去努力的去经营之后，大清朝它的综合国力明明是天下第一，整个地球最强大的王国，为什么它没有进到工业革命？是因为它不想学吗？这个东西啊，各位去理解，老师真的是做过这方面的研究哦。各位，你知道康熙皇帝啊，这个是一个非常难得的皇帝，他真的是古今啊3000年里面啊，可能除了祖龙皇帝之外啊，他其实最有做皇帝的天赋。各位讲了，是天赋哦。你说刘邦他有没有天赋？没有，他打出来，然后40几岁，跟老子差不多年纪的时候，还是一个老混蛋，对不对？哦，真正有皇帝天赋的，我生下来他妈就是为了做皇帝的，就是康熙皇帝。他厉害到他真的是可以在紫禁城里面用6分仪去还是什么东西的去算出来紫禁城的经纬度，而且他非常懂英文懂英文还懂得这个微积分几何学，甚至是各个国家的一些科技，他了如指掌。他是一个非常厉害的一个皇帝。各位可能不知道这个野史中呢有一个是比较真的野史是什么呢？各位知道9王夺嫡嘛？9王夺嫡是小说桥段实际上参与的并没有9个王，好吧？实际参与的大概只有3、4个王，因为其他不是死了就被关了，所以他不用夺嫡也没有夺嫡，因为比如说你8王爷应试他就不是嫡出的，他是庶出的，他妈就是辛者库的人，所以说他就根本不是嫡，对不对？你知道夺嫡是十爷十爷允堂，对不对？那个小白痴，十爷允堂他才是嫡，对，他雍正他也算是嫡，也不能说完全嫡，他是贵族体系，他是没有错。所以说呢，他们在夺嫡的时候啊，那个9王爷跟8王爷要去交通书信的时候啊，有人发现他交通书信用的是英文，因为别人看不懂，对不对？你被抓到了，我就说我暗码就好了，哪是暗码？英文，因为什么？因为康熙会英文，他们学到也很正常的一个事情。而且最重要的是什么呢？在康熙的朝的时候啊，他那个好像是唐罗王还是谁吧？就是来到中国到青天街那个洋人，那个洋人在当时在康熙时代的时候。就手搓了一个蒸汽机制造的汽车给康熙，手搓蒸汽机的汽车这个只有真的第一代汽车，不是100多年后的那个英国而是当时在康熙的时代就有那个西洋来青天街研发出来可以用这个蒸汽来去做成一个汽车但是康熙把它当成什么呢？当成玩具，是不是因为这样就很可惜？然后呢，康熙就没有去研发科技呢？的确是如此的确是如此。他觉得是奇淫巧技不足为虑。但是呢，更重要的事情是什么呢？各位去理解一件事情康熙他是一个盛世他在康雍乾的这3个时代里面人口从1亿变成3亿，
所以是说这么多人口的地方，你用人去人牙子，就是买卖人口的钱，比你去买机器还来的便宜的多了去了。你今天如果要运输，那么你今天用火车是比较快，而且成本是固定的，很稳定，没有错。但对他们来讲，我多过2辆马车也没有过到哪里去啊，对不对？我日夜兼程，对600里加急的方法去跑，也没什么太大问题呀，是不是？那至少我中间路不用维护啊，因为人力资源非常便宜的时候，他找不到需要工业化的理由。我用人比买机器还便宜，所以我们看到在非洲或是其他比较落后的地区，很多生产的一些基础工业的一些工厂，他们还是用人力啊。第一个当然是因为我们上个礼拜讲到的，就是说你去开一个工厂，你要被政府收回去之后，你机器留在那边你跑不掉了。但是人，你用人工去做，那政府要拿你出问题的时候，你前一年给先跑，对不对？那你机器不会落到别人手上，这是一点。第二个就是说，你人工实在太便宜了，是不是？多便宜状况之下，我为什么要去用机器呢？是不是？那太危险了。所以就变成是说，在中国那个朝代里面，人命也是不值钱的，所以说你就变成是说，哎，我用人就好了，而且还可以制造就业率。那么那个时候去做工业去做这些发展，似乎当下没有找到理由。这就变成什么呢？这就变成没有远见，而且他也来不及，因为他在学会的时候他已经老了，还要面对9王夺嫡，跟蒙古进犯，还要收台湾、平三藩，他的时间是不多，就人命啊，真的是有时候再厉害啊，你时间到你就得回去，对不对？这个真的没办法的一个事情。所以说呢，康熙就没有办法去跟上这个工业革命，就是人力资源便宜。那么反过来看，英国为什么有工业革命的一个资本呢？其实各位去理解，当时最有钱的、最有能力的国家，并不是英国，真正最有能力是荷兰。荷兰那个时候的一个做生意的工业力跟贸易力，它是比较强大的，是比较强大的。那么为什么后来是英国而不是荷兰呢？因为我们讲的很简单一件事情，就是你既然要做工业革命，你需要什么东西？能源2个字打破了一切。能源是所有工业革命的核心。那么英国它的煤矿，它那个时候呢就非常容易取得，因为他们有很多的煤矿是在沿海地方。就代表过去那个地方可能是陆地，几万年之后就变成海洋了。所以说啊，英国它有很多的煤矿是在海边。海边是什么好处呢？就是你挖起来，在海边建工厂，做好之后，商品就直接交给船只，你就可以运出去了。你几乎没有运输成本，没有运输成本了，你直接做就可以了。那荷兰有没有产煤呢？荷兰也产煤，但是它产的是泥煤，就是说它不是拿可以直接去使用的，你要用到其他地方去用的。所以变成说，英国你有一个几乎廉价，甚至是快要免费的这样子的一个状况所以他们就直接去挖，直接就可以开工了，几乎就不用钱的一样，你就可以去让蒸汽机去运转了。所以工业革命，它是因为你有能源，所以说你可以做到工业革命，因为你能源几乎快不要钱了就是那么便宜的状况，所以是说你可以去降低你自己产出的一个成本。然后你可以卖得更便宜，更便宜什么？抢这个市场，让别人可以去接受。那这个东西就变成是说，工业革命的基础是在哪里？不是在于研发而已，它在于是你的能源够还是不够。所以说，英国在那个时候得天独厚，成为了世界一霸，就是因为它有的是煤，而不是有了蒸汽机。蒸汽机的逻辑并不这么难，但是为什么其他的国家没有办法像英国做这么强？就是因为别人的煤，你要去烧柴烧煤都好。你没有办法像英国拿的这么快，几乎是免费的，那么你的成本就不可能比它低。对，你既然不可能比它低，你做出来的东西就不会比它好。所以像瑞士，它用精密的工业去干，对，精密嘛，精密是什么东西？就手搓了就可以了，是不是？所以每一个它爆发起来的高度文明都有它的一个原因。比如中国你就有那个黄河，那你在那一个什么什么美索不达米亚2河流域。他们都有发达起来的原因。那工业革命的原因其实就很简单，蒸汽机这个东西是一回事，重要是你的能源可以源源不绝。那么现在为什么现在的这个英国它的能源就要有煤的时候，为什么不是后来就输给了美国呢？因为美国后来研发出来了汽油我可以变成内燃机，我内燃机就差很多了。为什么？我不用扛这么多的煤矿我这个设备不用这么大。我直接用汽油去加进去，它就可以当去使用了。所以说我就已经克服了你这些煤矿所需要的运输成本、储存成本跟你的转化的耗能的成本，对不对？这个英国它都烧不了干净的煤，但是我们伟大的领导人、精神领袖、台湾的金孙、民主的典范，对不对？民族的救星，他说我们会有干净的煤。
啊，当然这是天上人嘛，我不知道，我就是一个低贱的人嘛，对不对？啊，我就没办法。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美国有内燃机啊，他就知道了这个事情，哎，我就可以改变。所以当时的美国就开始很强大的工业，变成世界第一的工业。烧煤的那个国家就不行，为什么？因为它可以烧煤，但它没有石油，太远了，油你也不多，你怎么跟美国比呢？是不是？美国有船坚炮利，它可以到处去抢石油，才会有石油美元嘛，是不是？所以我们就发现了，你整个科技的孕育这点是在哪里？两个字是在能源。那么中国现在有没有这个基础的空间呢？其实看到中国为什么可以成为世界上经济的强国的原因，是因为人很便宜嘛，跟唐雍正盛世是一样的，人很便宜，对不对？你说30年前，你请一个人，你给他几百块人民币就可以了。30-40年前，1万块人民币是什么？万元户啊，开什么玩笑？你家有钱人呐、对不对？哎，现在1万元，那你还请不到一个工程师，你也请不到一个码农，是不是？你跑外卖都可以，一个月都1万块人民币了。是不是？你还跑一个滴滴，你给2-3万，那万元户，那到处都是，是不是？说当时人很便宜，所以他就有人口的红利去做这些事情。但是问题是，以前的中国它的能源没有红利，所以他们常常停电，工厂常常停电，对不对？过去台商应该都知道，停电是家常便饭。像越南现在也是一样，停电是家常便饭。现在停不停？偶尔停，但是也不是因为它要用不够，它是有其他原因去做限电。但有些地方还是因为不够的关系了。那现在这个原因是比较少了，比如说像东北零下20-30度的地方，他们还家家户户都还有地暖，地暖怎么暖起来？啊，用电又不是用什么东西，靠腰他妈你不用发电的，对，还是要啊，是不是？说现在整个环境都变了，他们有自己能源供应系统，说他们为什么要去保这个伊朗？伊朗有油嘛，对不对？不然我为什么要保你呢？世界上所有东西讲利益的，没有什么王不王道的问题。你像利益能不能达到？是不是？利益达到了，伊朗给他油，是不是？那像委内瑞拉，哎，这王八蛋抢了我一船油，对不对？然后150万桶的油，这个事情通过一定报复，但是你要小心，他的报复可能就会见血了。我觉得这个事情很悬了啊！中国现在只是去抗议，只让委内瑞拉去联合国抗议这件事情，我觉得很悬，因为现在包括伊朗啊，其他地方啊都在帮委内瑞拉的那个油运出来啊，这个东西会有一些纠纷哦，各位要小心一点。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我们为什么是说日本一定会衰落？因为日本没有便宜的人，因为他的人就是30万人民币一个月，你才能够基本的能够用，因为你新生代你没有这个钱，人家不去，对不对？但是物价变得很高，30万日元、40万日元，你可能也没办法照顾一家老小，是不是？那你没有那人不便宜了，然后呢，你能源有问题，为什么？因为他自己不产能源。所以日本为什么难以再次伟大？是因为它没有稳定的能源。这个各位懂老师意思吗？那中国有，因为它有雅鲁藏布江，它的核能电厂，它甚至他们还有2氧化碳去发电，他们要解决能源问题。人不便宜了，但是你电得便宜，电便宜了，那么你的工业就有了一个发展的基础，因为别人发电都比你还贵，是不是？那你是不是就有优势在了？你有优势在，那么你是不是可以长治久安？是不是？那这里面还有很多其他的问题，但今天实在讲不完。我们只能说，在整个世界里面，它所有的变迁是来自于我们可以很容易发现到，但是我们通常会忽略到的原因。很多人就说那是因为很多伟大的科学家他们的社会制度，还有他们很多的教育制度，那都是那是没有问题的。我没有否定欧洲、美国他们的教育制度，这个不是我要反对的，我也没有要去反对这个意思，因为他们教出来的思想比较活络，那是真的，因为他们去鼓吹你要去原创，要去反对，要去创新，这个的确是好的。那个亚洲没有这样子的好教育，这是事实啊，事实就事实了，我们也不用去说什么，它是一个事实。但是原则上我们要去理解的东西就在于，你要发展的核心一定要跟百姓有关系，百姓有关系啊，无论就是吃、喝、用，对不对？吃跟喝保住了，用呢？用什么？用工业品。工业品就哪里？就在能源。所以说你有能源，俄罗斯有没有？有能源。你有没有吃的？俄罗斯有吃的。仗打下去，乌克兰死不死？乌克兰不死，但是欧洲会完蛋，美国会完蛋，因为发现怎么打俄罗斯都死不了。那么这场乌俄之战还能打下去吗？到最后，现在欧盟有没有同意去把俄罗斯的外汇存底变成援乌的经费呢？到现在决定了没有，由他们自己拨，好像900亿欧元继续援助乌克兰，但是俄罗斯的钱还是俄罗斯，为什么？战争结束之后，大家还得做生意，对不对？战争总会结束了一天，但是欧洲还是得给俄罗斯买天然气、买石油，
为什么？因为 LNG 太贵了，我直接来用不好吗？为什么德国、欧洲现在的经济这么差？很简单，回到大清末年，你人贵了，能源没有了，竞争力高了，那么你还剩什么？好吧？好，我来看汤若望，对，汤若望了，好，这汤若望了。战争穷困相比，穷最可怕，穷真的可怕啊，穷真的是很可怕。我也穷过啊，我真的是也穷过，这穷的日子真的不好做，好吧？民主自由能当饭吃吗？对某些人来讲可以当饭吃。我们那么多政客嘛，他们不就是2颗导弹加在一起就变成140%，那不就是一个吃饭的技术吗？对不对？那也是吃饭的技术啊，是不是？你从那个新山跳下海里面两分钟可以游到新加坡，这是不是一个说话就可以赚钱的？对不对？这名字可以赚钱，可以啊。你要怎么去做都可以，那就看每个生存方式吧，好不好？好，各位还有什么问题哈？准时结束，你看中间没有休息，一气呵成。因为我没有一气呵成，我觉得我们讲不完，好不好？我们讲不完的事情，那中间休息5分钟，但是其他一定要把它讲完。其实还有其他的原因在啊，其实有些事情还没讲完呢。因为至于就是说中国拿到钱，它为什么不会变成钱太多你花不完啊？就变得你货币会剧烈的浮动，是有其他原因的。那今天讲不完，好吧？那讲下去又要15分钟，15分钟各位就拖到各位时间了，我就不好意思，因为明天要上班嘛，好吧？好，最后说一下哈，还没有报流年的哦，在1月1号的时候，我们推出新的流年方案，我们会取消所有总论的那个包裹，我们就变成单纯论流年、流月啊，还有苏伟成老师哦。还有我发现一件事情啊，我今天已经修正了，就是呢，我们那个 T 点啊，老师算错了啊，算错了，过去几乎是等于免费在使用了，现在呢可能要正常的扣了，我的妈呀！这就是第一点，节目上在送给你们的，而且计算错误，计算错误，现在我恢复正常了。说刚开始用之后会发现 T 点用比较快，但是你每次流年买流年之后，你可以批的字数至少都有几万字啊，几万字很够，不是我批给你几万字啊，而是你问苏伟成老师，他可以回答你几万字啊，你问的事情还不在里面呢，对不对？我回答的事情我就可以回答几万字，那绝对是够的，好吗？但是1月1号的方案 T 点不会这么多，T 点不会这么多。然后呢，你的包装会变少，有没有关系？还是没关系的啦。老师给各位的服务一定都是最好的，好吗？另外那个助教的问题哈，我们还会再努力。那1月1号我们也会公布我们的这个岁次丙午年的点灯安岁祈安法会，好吗？感谢各位今天的收看，我是陈老师，我们下周见。电力跟石油其实是绑关系的，蒸汽机就可以发电，好吧？这不是只有直流电跟交流电，他们还是有其他应用的空间啊。这个电力是一个很大的要件，但是便利于非石油的一个机制了，这个也是对的。